我认为她今天演的也不错。对，因为她说我就是这样的女人，但是她也对了，也对了，对，没错，并不是非要一个路子。PK 一下吧，两个人。我觉得不用 PK 了，我觉得对张恒宇我还是有点信心的。我本身就是上海人嘛，我觉得比上海我肯定就是超过他呀。你上海弄堂里那你也说了我也是上海弄堂的。上海弄堂后来好多移民来了，我没讲下去。我觉得这样吧，反正今天在这样一个环境，我们这个人物就暂且设定为她是一个百乐门的舞女。我的天哪，我都演了这么长时间，我都没演过这种规定情境的戏。我都感受到了一种特别珍贵的东西，就是他那种渴望，他不择手段，他就我特别想赢，我特别想争取到这个东西，这个就很重要。如果你没有必胜的这种信心，你要战胜对手，战胜那个班，战胜其他的竞争者，又怎么可能获得这个成功呢？现在我觉得你们身上最少最缺的就是这个渴望，这个热情，这个勇气。我觉得在他身上表现得非常好，你们所有的人都应该向他学习这点。但是不是说他就表现得最好，他表现得很差，他没有规则，是吧？不在人物里，就是不在这个旗袍里。我觉得始终在旗袍里的人是他。老师，我不服。嗯，闭嘴。我刚刚也做得很优雅呀。我觉得他在这个人物里始终努力的想靠近这个人物的这个感觉，这个特别重要。我坐在那边喝酒的时候多优雅呀。是很优雅，我指的是你前面的表现，你后面才是 PK。 后面太矜持。哇，你们没看到是我先抛的媚眼，老师，对不对？你抛了呀，我也还你一媚眼。你还我了，然后我要等男士先来，这才是大家闺秀。你现在是舞女，不是大家闺秀。我啊，不公平！我明明又有舞女，又大小姐。陈老师，你怎么这样？我觉得我反正我表现得比他好。如果今天是那个什么模特，我觉得我想跟你说一点什么呢？一个演员演得好不好，不由他自己说了算，得有观众说了算。我非得说我演的就最好，我演的就比他更好，那行了，那表演这事简单了，你们也不用学了，你们都自己说吧。你们说我演的最好，我就比那身高，不就完了吗？但老师，你摸着你良心说，就是今天我那个表现的就是没有他好。很好，我刚才已经表扬你了呀，我都让他们向你学习啊，对不对？我承认你有优点，但是比他好呀，我是就是大家闺秀。那是你自己的感觉呀。那我们来问问觉得我好的举手。 Excuse me， 你们也太没眼光了吧。